快来了是吧？快来了。哦，你，这是智能的是吧？啊、对。就是哦，奶进了里面是能够保鲜。啊，保鲜包的具体责任嘛？必须智能。量缩是一年。它的温度双层。双层的。双层。是两年的哈。啊。这里面是多少度啊？这里面？你看，你那机器在这20-30度。20-30度。嗯，这是必须值嘛？三度。嗯。哦，这样是不会坏掉是吧？嗯。这还有这样的一个流程，洗吧。洗。洗一下是吧？嗯。哦，这个出来了。那这一个罐存也存不少哎，存一吨两吨没问题。嗯，三吨。三吨吧。嗯。两个罐是六吨。那个罐，对，嗯，罐很清楚。我看看里面什么样子。一个搅拌的。啊，不停的搅拌。啊，它是让它不停的搅拌是吧？嗯。哦，那这个空罐。嗯，挤奶。挤奶的。嗯。放到这里来挤奶。啊，把干起来，它自己计量时候自己该离档了。哦，它自己都会来了，是不是？自己都离档了。哦。这个地面都是比较干净的，全部洗刷干净了。也就40斤，挤两次都就80斤左右。早上回来呢，它有两次基本不一样。哦，两次不一样。它早上多一点，那晚上做好3-5斤。那就10来公斤。啊、哦。总共加起来就是。一般就是80多斤，一般的就是20来公斤。哦。像那个奶水挤的多少，跟什么有关系？跟饲料吧，对不对？品种有没有关系？也有。品种的感知，品种判断。接下来就饲料的这种营养搭配，是吧？嗯。质量。现阶段这个卫生达标还是做得非常到位的，不管是从这个挤奶区，还是到这个奶牛的这个纯奶区，啊，我刚才看了一下，哇，这个大数的操作流程呢，做的是精益求精，所以说我们应该现在喝的这种牛奶呢是比较放心的。好，感谢大家观看本期的视频，那么我们下期再见，喜欢的可以点关注。